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亚洲投顾林宏翔，欢迎收听优质节目频道赢家应对。路遥知马力，日久见人心。今天是7月9号礼拜四，台股今天下跌61点 ,18914 点，量能1290亿元。好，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，台股今天拉很长的下影线，好，盘中一度跌了200多点 ,225 点，中长下跌61点，好，这是台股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亚洲股市。亚洲股市来讲的话，今天南韩收涨的。齁，南韩今天上涨 0.58%, 日经指数今天上涨 0.6%, 香港恒生今天上涨 3.73%, 齁，上海 A 股今天上涨 5.76%, 好。所以有人告诉大家亚洲股市坐止稳了，齁，这是今天市场的氛围。那投资朋友，你如何去看待今天这根 K 棒，齁，就我的看法，齁，我看空，我想这个市场都知道，齁，我不是现在才看空而已，齁，我在四月五月就告诉大家我这边我比较保守了。好，那在三天前，齁，两天前，三天前，今天礼拜四嘛，齁，突然有点感觉好像今夕是何夕的感觉，齁，就是说经过昨天的这样子大跌跟今天的盘中一度跌了200多点，你会突然觉得啊好像变了，齁，之前在两天之前，我们看一下，两天之前7月7号台股收盘价还有多少，9250点，齁，今天的最低点是8750点，齁，所以两天而已台股跌了500点，齁，两天而已台股跌了500点。你问我这边短线止跌了没，我只能告诉大家他有那个意图。有那个意图，但是是不是代表它可以走回升，这个可以讨论。我认为以我们现在解盘时间点，它还没有能力可以告诉大家说这边它是最低点。那你说这500点的修正它有没有能力产生短线的触底点，例如说跌升反弹嘛，有机会，齁，有机会，这个就又必须留待明后两天来做表态。也就是说如果可以的话，明后两天最好拉回做测试，哦，最好拉回做测试，应该这样子讲好了。分析过程中由大而中再小，好，趋势空头形态空头这个就不用讨论了。好，那现在只是短线它止跌了没，止跌了没不是我林宏翔说的算，也不是 A 分析师说的算， B 分析师说的算，还是 C 分析师说的算，它必须经过测试，好，它必须经过测试。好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台股明天最好杀一根中长黑下来，带量中长黑下来，然后来测试今天低点8750点。如果明天做一根中长黑拉回做测试，那没有跌破8750，那它这个可行性就会比较高一点点，好，就会比较高一点点。也就是说跌了500点，两天跌了500点，恐不恐怖？很恐怖。齁，有没有恐慌性卖压蔓延出来？有，这个都有。但是能不能在这个时间点就说它短线止跌了，我觉得它有点早一点点。齁，如果可以的话最好是明天拉回做测试。齁，如果明天拉回做测试，它的可行性应该就会比较高一点点。齁，它可行性就会比较高。所以我现在的看法，以我们现在解盘时间点，趋势看空，齁，这个我想跌了1250点了啦，齁，我想你应该心里有所的感触了。这1250点的修正，我想每个人心中的感触应该是不太一样了，齁，平心而言应该每个人感触不一样。好，那这个待会再聊，齁，就大盘我希望明后两天跌啦。没有两天跌，大概就可以知道8750点是不是一个强力的防守点，因为今天留一个很长的下影线，所以有那个机会。但是是不是代表它止跌了没？我觉得以现在我们今天去解盘去猜这边是最低点，我觉得这个有点言之过早。好，那既然言之过早，既然没有那么大的准确度或把握度，那就不要去猜啊，就不要去猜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各位亲投朋友，这1250点我不晓得你体会什么。好，我不晓得你体会什么。就像这一波中国大陆它股价修正 30%, 好，
那有人，我这样讲，我想对于中国大陆的股民应该是一个很震撼的教育了。30%，投资人你们想象，如果台股一两个月就跌30%，那很夸张欸，就代表我们从万点一次跌到7000点欸，那就代表我们从万点跌到7000点，30%没错嘛。好，中国大陆来讲的话，它只是经过一个月的时间哦，去搞给洗干哦，一个月的时间它跌了将近30%嘛。那你们想象，如果台股一个月从10000点跌到7000点会如何？那个真的会出人命，投资朋友，那真的会出人命。好，那这个我们现在来聊一些现象。好，我们现在聊一些现象，就是说，有人说中国大陆这一波的下跌最大的受害的是什么东西？好，现在网络有人在流传嘛？好，如果中国大陆在这一波下跌下来，那有什么东西会受害？有人说是 iPhone 6S。好，因为 iPhone 6S 来，因为你本来大家股票，这个很现实啊，股票涨，每个人都很有钱啊。好，所以以前台股不是交易时间是9点到12点嘛？好，以前呢，后来才改到1点半嘛。所以以前来讲的话，收完盘之后，在万点行情的时候，收完盘之后，券商附近的这些所谓的下午茶生意很好嘛。好，计程车生意很好嘛。好，那后来从10393跌到341之后，下午茶也没有人再吃了啊。好，计程车司机生意也不好了。好，因为每个人都坐公车的嘛。好，这是有点开玩笑的，但是它很现实啊。一样的道理，如果中国大陆这一波它跌30%了，很多人都断头了，那它会隐含什么？投票，那不是股票套牢，是断头。断头那代表隐含什么？代表它就比较没钱去做奢侈品的消费嘛。因为你今天股票断头，套牢是还好，你今天断头代表你借钱去买股票，那你断完头之后，你还要还人家钱呢，所以你的支出会减少，没错嘛，你的支出会减少嘛。好，所以说如果说中国大陆这一波断头来讲的话，那受害第一个就是受害了，我们今天讲的受害就是 iPhone 6S。因为你今天推出来中国大陆市场，它的买气可能会腰斩1/3或腰斩2/2啊。因为今年才会换 iPhone 6啊，我干嘛急着去换 iPhone 6S？ 讲的有道理嘛，这是事实嘛。好，那投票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股票崩跌，那什么东西会受害？房地产嘛，因为你融资断头啊，所以你必须卖房子、卖车子啊，就这样子啊，棒呀，贴机棒浪啊，这个很现实啊。好，所以当你的股票融资断头之后，它衍生到就是你相关的民生必需或必需品是还好啦，哦，你说你不太可能不买卫生纸，你也不可能不吃饭，但是相关的一些比较奢侈品来讲的话，它的消费力道就会减弱，所以在可预期的未来，中国大陆的房价会跌了。好，然后今年度的汽车销售量应该也会减少。汽车销售量嘛，因为你股票已经腰斩了，这个也可以预期啊。好，那相对的这些所谓奢侈品，好像国际品精品这些 LV、GUCCI 这些来讲的话，好，香奈儿这些来讲的话，应该销售量会递减了，这个也可以接受嘛。中国大陆本来就是在这几年本来就是在打贪腐、打严禁奢侈令嘛，所以这次的股灾应该是对中国大陆这方面的精品店，好，或者是我们讲的汽车的销售量或房地产，好，或者像劳力士手表这些比较高单价的，应该都是被波及到的。好，那投资朋友，那想到什么问题？我们现在今天要去联想力啊，今天你看到一个东西要去联想力啊。好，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平价的就会吹起来了哦。平价的东西可能就会去被带动起来，所以投资朋友，那你们想过这个问题，会不会到后来，例如像以前好了，我们这样用一个比较极端的例子啊，好，这个例子我们是用比较极端的例子，当你金融海啸跌下来的时候，
金融海啸跌下来的时候，好，那观光业每个人没办法做比较好的航空公司，到后来大家就变廉价航空公司嘛。好，那本来出国玩，大家可能住的饭店都比较高档嘛。那你金融海啸之后，平价饭店就崛起了嘛？没错嘛。好，然后金融海啸以前大家都用金属机壳嘛，后来金融海啸之后，大家就变啊不青菜啦，吼、哦、塑胶机壳也可以嘛。你知道什么？屋顶厚了嘛，吼、哦、塑胶机壳就好了。那这就是一个联想力，你看到什么东西，你能不能去联想？好，你看到这个东西，它有这样的事情的发生，那未来它会产生怎样的行为模式？而这个行为模式，它会导致怎样的行业的崛起？我用个比较夸张的好了，如果香奈儿、哦、LV 这些卖不好，那是不是代表 Hang Ten 佐丹奴 Net 它会卖的比较好？你怎样意思吼？跷跷板嘛，那一定是这样子的嘛，跷跷板变化嘛，就说，哎，如果我们有钱了，那我可能就不会去上电影院看电影，那我可能会怎样？那我就线上看电影就可以的啊，我不需要那么好的音响设备啊，我不需要去那么好的电影院去看电影啊。好，但是我还是必须要娱乐嘛，所以就一些非法的网络下载或者是网络下载，然后我在家里变宅男就好了，它就是一个跷跷板变化。我不晓得这个能不能去唤起你在金融海啸2008年的一些记忆。好，就说我今天出现一个这样的股票的崩跌，那高单价的一定慢慢会卖不好，那平价的会崛起。所以你去看王品，我们举例好了，王品早期从王品牛排，好，然后后来变成它的事业体，慢慢一直扩散。你们去发现王品自从金融海啸之后，2008年之后，它扩散的都是比较偏向在中低平价嘛，例如说一两百两三百的产品，三四百的产品，它就比较不像当初比较高单价的。好，去回想一下，一定是这样子的。好，你记不记得以前有一阵子都是用塑胶机壳，2008年的时候有一阵子都是用塑胶机壳，那这一两年开始，从宏达电的 HTC New One 之后才开始变成金属机壳，应该有嘛？好，那你有没有发现，从2008年之后，廉价航空又慢慢变多了？真的啊，廉价航空慢慢变多了啊。好，你出去玩住的饭店也不需要那种比较大的度假型的饭店哦，或者是别墅，我只要能够睡就好了啊。所以日本不是流行那什么胶囊饭店吗？我只要一个人可以进去睡就可以了。那就是一个当你的金融海啸它下来之后，它会影响你未来整个产业的改变啊，它会影响你整个消费能力行为的改变啊。而这个你要去联想力啊。所以投票股市其他很好玩，它真的会去改变人类的行为模式。也许我今天跟你讲这个是讲的比较远一点点，好，也许跟你讲现在这个是讲的比较远，但是你可以看到为什么每个国家当它形成股灾的时候，它一定政府会请全力去救，政府会请全力去救，因为那个影响性太广了。好，那投票，我们现在再来聊，你对中国大陆最近的救股市，你觉得好不好？就我是一个专业投资机构经理人而言，我觉得上海 A 股、哦、中国大陆救股票真的是不及格。最好的救的方式就是不要人为的干预。我觉得中国大陆这一次最严重的败笔，它让很多公司将近一半的公司暂停交易，那是一个很最最最恐怖的事情呢。为什么这样子讲？我不晓得投资朋友你进股市多久，2008年的时候我不晓得你进股市了没，那时候大盘从9859跌到3955点，是不是？我再看一下2008年的时候，应该是我、哦、看一下调月线出来一下。为什么要跟你讲这个例子？没错，2008年金融海啸从9859跌到3955点，
我记得那时候跌到5000点以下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的行政院长是刘兆玄，我如果没记错应该是嘛，2008年，现在2015年嘛，2015年减掉2008年，大概7年前，马英九总统当选第一任总统嘛，那时候行政院长应该是刘兆玄没错，好，应该是刘兆玄没错。好，我记得那时候台股从9859跌到3955点，跌到5000点的时候，那时候老听众朋友不晓得你记不记得，那时候我们的台北股市曾经实施一个措施，叫做跌幅 3.5%， 涨幅 7%。 好，过去我们涨跌停板都是 7% 嘛，我记得那时候用人为的干预方式，就是跌幅 3.5%， 涨幅怎样 ?7% 嘛。所以造成那时候，我如果没记错的话，那时候友达连续8根还是9根跌停板，2409友达。有空去查一下2008年金融海啸那时候。我应该是没记错啦。好，友达那时候连续9根跌停板，然后杀到 17.8 元。好，友达那时候开盘就是1根跌停2根跌停3根跌停4根5根6根7根8根，好，9根，等一下我再算一次哦。1根2根3根4根5根6根7根8根9根，对，友达那时候大概9根跌停，大概是民国97年10月的时候，有空去看一下，民国97年10月的时候。我为什么要跟你聊这个过程？这个例子是想跟投资朋友去做分享。齁，我个人觉得上海，你今天你要救股市，例如说你要请国家资源去买股票，齁，今天你不能放空，大股东你在半年之内不能卖股票，这个我都可以接受，但是你不能暂停交易。那有钱的人需要用钱的人怎么办？他必须卖股票啊。不然他你一定要让地方有他，让他有宣泄啊，不然他既然用钱那怎么办？他只要从其他地方去卖啊。好，那你从其他管道去卖的话，受害的就是谁？香港或邻近的亚洲股市啊，他必须去卖啊，他用到钱啊，不然怎么办？你总不能叫他去抢劫吧？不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这种东西来讲的话，就是我们这样讲好了，你要用怎样的人为干预？就像刚才讲的，你大股东不能卖股票，我请国家资源、券商或什么的，齁，然后不能放空什么的，我都可以接受，这个我都可以接受。但是你不能暂停交易，你不能让一般的公司的股票不能卖。好啊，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，那我用钱怎么办？那有交易的人就比较衰吗？开门营业的人就比较衰吗？因为我用到钱啊，那怎么办？我就只要去卖有正常交易的啊，应该不是这样子吧。所以你让他有适度的交易，我觉得这个应该会比较好啦，有比较好。那这一波下来之后，你就要去思考一个问题，如果这一波中国大陆它形成一个所谓的股灾，有人说中国大陆这一波它的股价修正就已经蒸发掉19个希腊好了，好，那刚才讲过啊，那谁会受害？ iPhone 6S 可能会受害，那其他未来的高单价东西可能都会受害，房地产、汽车、好 LV、好劳力士手表，估计这些应该会受害。那相对而言，什么会受惠？平价东西嘛， Nike 球鞋嘛，好 Nike 球鞋、艾迪达球鞋，好，这些东西可能会受惠嘛。好，你说便利商店可能会受惠吗？肯德基、麦当劳这些会受惠吗？这是一个跷跷板的变化，因为我们没有钱啊，没有钱之后你就会去减少支出啊。就像当年后来有一阵子流行塑胶机壳，观念一模一样啊，好不好？大家一起共勉。好，时间关系，我们进广告，电话02-2570-5657。大盘我的看法，以今天来讲是不是止跌了？有点言之过早，那最好经过明后两天拉回做测试，一根中长黑做测试。
那如果一根带量中长在测试不会跌破今天的低点，那就有机会慢慢形成了，好不好？那时间关系，我们进广告。欢迎再度回到优质节目现场，我是亚洲投顾林宏翔。下半段大概剩下五分钟，好，我们想跟投资者去聊一个观念。好，今天来讲的话，大盘有没有机会做止跌？以刚才我们讲过嘛，以我们现在解盘时间点太早了一点点，好，当然再跌的空间有限了，平均而言呢，好，再跌的空间有限，那最好是明后两天一根中长黑杀下来，如果明后两天一根中长黑杀下来没破，那几率就会比较高一点点了。好，那投票我们跟你聊一个概念哦，我记得在6月29号的时候，那时候希腊说他要资本管制，好，那时候还没公投，就说他要资本管制，然后要进行公投。在6月29号的时候，大盘跌了226点。那一天台湾50只有两档个股收红。一档是25是联发科，一档是台湾大哥大。好，一档是台湾大哥大。那我们告诉过大家，我说台湾大哥大它是比较偏向保守型的资金。然后联发科是因为它的竞争对手高通今年的810晶片有点过热，所以对联发科会相对有利。好，相对有利。好，那投票，我不晓得今天盘中一度跌了200多点，你有没有看到哪些个股率先翻红，而且率先翻红哦，而且是有指标性的意义哦。我不晓得你会不会去看呢，齁。就说今天杀下来的时候市场氛围应该不是很好。但是有没有什么个股它率先翻红，或者是说它杀不太下去，齁。有一些个股像群创，齁，像台塑集团，齁，像金电，像友达，齁，像友达。这些个股它就是大盘今天往下杀的时候，它可能在9点半就已经率先做止跌，然后做翻红上来的，那你就可以去留意。那今天来讲一下，像刚才我们跟你讲的，像面板的友达、群创或 LED 的金电，或者是说做机器人的2049的上影，今天大盘往下杀的时候，他们率先做翻红。好，那你就去了解面板在这个时间点，它是不是已经应该是说跌无可跌了？好，跌无可跌了。好，那 LED 晶片是不是代表它昨天这样子杀的时候，已经把过去大家认为的它产能过剩的利空已经出尽了，然后接下来即将迎接第三季之后的营收旺季的慢慢的回春？好，你挑一组齁。那上营的率先做表态，是不是代表未来像鸿海集团它现在在切入机器人相同的逻辑，齁，一个新的产业的发展。我今天只是想去跟投资人去分享，就是说你今天看到这个现象的发生，大盘跌200多点，好，两天跌了500点，那为什么这些个股率先9点半就翻红了，然后带领大盘往上涨？也许它不是今天涨最多的，但是它是带领大盘今天快速做止跌，然后在9点半之后就做翻扬。你挑一组齁，那你就去留意这个产业它代表什么现象，是杀不下去，还是它已经利空出尽了，还是他即将迎接他旺季的来临？那这个就有待于你自己经验值的，应该是说去归纳。好，那你去看今天有哪些个股在9点半他就已经率先做翻扬。像我们刚才讲的台塑集团，那可能是护盘股。好，那类似这样的概念，友达跟群创可能他们旺季即将做来临，已经跌那么深了。好，那金电是不是代表 LED 室内照明在昨天之前利空出尽，然后现在即将迎接第三季旺季的来临？好，那2049上影是不是代表一个新的机器人新兴产业要在这边做形成？这个就有待于你自己的去追踪，好不好？那时间关系，我们进广告，电话02-2570-5657。明天是礼拜五，基本上应该是正常的上班上课。好，以目前的气象报告应该是这个我不知道。那这边事先跟投资朋友预约做报告一下。好，我们在下个礼拜
7月18号下个礼拜哦，下个礼拜六我们在南部有投资讲座，好，下个礼拜六，好，不是这个礼拜六，这个礼拜六是7月11号，不是这个礼拜六，好，是下礼拜六7月18号我们在台中跟高雄有办投资讲座，欢迎南部的投资朋友可以预约做报名，好不好？就祝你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